对，大乘佛教的精髓就是慈悲，那慈悲来自于平等，众生都是父母，众生将来都可成佛。那你去实践慈悲，那就是你开悟最快的，也是成佛最快的方法。那既然讲我们是慈悲心，那我们慈悲协会要干嘛呢？所有这个社会上需要慈悲的，都是我们的工作。所以我希望各位加入，你会电脑，你会用网络，把它翻成很好的英文，就把这些慈悲的法语、慈悲的行为，透过网络、透过行为，去老人院、去孤儿院、去海边，啊，送慈悲便当，办慈悲法会，为狗皈依啦，大家啊愿意的去红牧区啦，去屠宰场啊，所以包括我们在放生，包括我们今天法会也是为了慈悲。那我今天要在这边宣布啊，希望大家加入这个慈悲协会，我们目的呢是要去慈悲。